人生达到了高层次、高智慧的境界，不是为要而要，而是应该要才要，见好就收，真不容易，是一种内涵，一种修身养性。做人做事要坚守正道，秉持正气，埋怨是多余的，解决不了问题，只能让理智蒙蔽，远离真相。自知者不怨人，知命者不怨天，时时刻刻接受改变，认真对待改变，拥抱改变，面对未来，以空性智慧，不做计较，不做比较来看待人生，对待人生。情绪是一时的，慧命是一生，不要让一生的慧命输在一时的情绪上。忍字养福，悦字养乐，乐字养寿，动字养身，静字养心，学字养能，爱字养家，善字养德。菩萨心肠，慈悲为怀，自觉自律，静观自在，承担放下，是解决问题的智慧方案，最终的结果也会圆满。万物皆有灵，望共生吉祥。善济医社义务执行主席拿督司李卓顺发太平绅士与您分享。